志工不分老少，个个展现活力。见习课请来环保达人陈哲林。伸出我们的双手，爱护我们的地球。环保站耳熟能详的是指口诀，陈哲林带来创新版“爱地球很简单”一三五。他们知道啊，一就是要一块神水，然后三呢有蔬食有三好，就对环境好，对健康好，然后尊重生命好。有五就是水中五宝。我主要是要告诉他们说，除了会背，好、会手语之外，要落实在生活上才是最重要的。从哲林师兄这边，我觉得学到一个从就是在国外这样做工程师这样的职位，然后退休之后，投入环保，然后投入慈济，让我学到说要把事，就是平常要把事情做好。那做什么事情，我觉得就是一念之间的转念而已。从新庄跨区而来的母女党在课堂上相互鼓励。因为妈妈一个人住，那比较会想一些有的没有的，那要让她知道我们这个大团体大家庭的美的地方，然后很多爱，然后带她来做环保，然后做香积，那接触慈济很习惯了，她就有更多的家人了。你还一直很有心啊，我就好来看看这样，每一个都很有爱心，很不错，很好，很贴心啊。我以后还会过来。所以一般在家庭里面，吸管都往那个热色。行善行孝，共同成就。志工们也这一同知福田。台湾新闻，这是美志工关真祥、林静心台北报道。